今仔足欢喜会当参加黑暗新月会，会当伫完全黑暗中间去听遮的朋友的表演。啊，其实伫黑暗中间会当搁较放松，不管你的面容、你的身躯、你的心灵，拢会当完全放开来，好好来听人所演唱的每条歌。伫即种完全放松的时阵，啊，你完全看无的，你搁会当较安静，搁较专心去听遮歌所要表达的出来的逐款的无共的感情。啊，其实今仔日在演唱过程中间，我嘛目屎有流落来去。因为遮个歌甲遮个歌词伫这中间，因真水的表演，真正去摸着我心内一寡感动。啊，希望逐位听众，也是讲安尼好朋友，你若有闲，会当拨时间过来甲因支持，来体验一种无共的黑暗新月会，真正会互你感心感动。火车，火车，吱吱叫，让我的月亮轻轻啊照，风景一幕一幕一直过，一直嘛哪倒退。火车，火车，看看哟，相片内面的伊微微啊笑，载着期待甲希望，载着感情甲思念。